有头发的气垫，忘记讲这个，是因为我也是在这边，就是 M 字形就空空的镂空的，就为了就是讲这样直接。 噗噗噗噗，马上就是好像有头发的那种感觉。然后白的呢，也可以盖得掉。白的也可以盖得掉。哦，来来来，那个我们镜头给一下那个世聪，我们看一下哈，这边呢，这边嘛，对不对哈？这边发际线高了一点，对不对？发色也是差不多。 那我是不是应该去？我是要不要？有没有比较不白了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我是不是应该去买一个？对不对？好，然后你看这边，我把它铺一铺，有没有？它是不是感觉比较头发比较浓密？朋友，赶快拨打语音专线。有没有？我们看到有哎，哇，年轻时候也瞬间变年轻，瞬间有没有看到？来看一下，有有有，回到大学时代了。好，一下咔咔嘛，对不？好，来来那个不。 有没有？哎，真的有。有没有看到？没有看到？没有啦，真的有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有。欢迎，欢迎。对啊。哦，哎，你原来尽量给笑脸就追呢。那我应该去买一个啦。对啊，哈，这没有很贵，就很便宜，就很便宜啊。对，只是从此头发长不出来而已。